还蛮有意思的，OK 哈、哦，反而你会发现呢、啊，从不稳定到稳定，OK，那这个过程当中其实还蛮耐人寻味的。当然，我也是从这样过程，我不是说我现在，我其实跟各位是一样的过程。我刚开始接触它的时候，我也毫无所知，经常犯错，犯的错误可能还不比各位少。为什么？因为要 run 很多东西啊。但我要怎么样慢慢让它稳定？你就是要知道。它有哪些特性？慢慢去抓到它的一些特性，好，然后你就会，你跟它越来越相处，越融洽，你当然也会越来越喜欢它，好，OK，进而你可能会开发出很多的 App 出来，哦，设定一个目标吧。那因为其实我的个性倒不是说我会去强制人家做什么事情啊，其实我是比较 open mind 那种人，所以即便你来跟我讲说啊，老师你那个地方教错了，我都可以接受。因为我没有标准答案，我也不保证说我的东西是最好的。OK，我大概顶多有个七八十分，我就觉得哎，已经够了。这种东西要拿到100分哦，没这回事啦，没那么厉害的。哦，所以每个人专注的地方不同，OK，自然有不一样的结果啦。哦，OK，那每个人熟的点不同啦。哦，我熟的，我也不敢说我全部熟。哦，但是。我能做的就是我可以哈，至少把该给你们给你了，因为我们是 Enjoy 入门，OK，我觉得我有义务把所有 Enjoy 的环境，还有应该熟悉的元件，该怎么做，有哪些重点，哈，这个是我应该跟你们讲的，而且我有义务把所有的流程，包含我做过的动作，全部通通在云端上面，OK 哈，但你也可以挑我毛病，没问题。上面如果有问题啊，你可以欢迎给我指正，这是我最喜欢的。那我最怕的就是大家都没有回应呢，看完影片也大家都没有反应，到底是学会了还是学不会啊？这导致我就，所以我还蛮喜欢有同学给我一些回馈的。好，OK，那接下来来看一下就有关那个，这个 multi selection，那因为 multi 对不对哈？所以我们需要怎样？当他选完之后，会需要有一个执行的动作。不然你如果一边打勾一边执行哈，可能不是我们预期的逻辑啦。所以通常是打勾完之后再去按执行，它会帮我把什么？我打勾的部分怎么样？把它显示在下面，有没有？这底下我打勾的，哎，有没有？它会少勾一个，它就执行一个，类似像这样的。OK，但是这个界面设计可能就是说呢哈。看你要放上面放下面啊，不过这个可以再讨论。OK，大概是这样的一个过程。那会多比之前多什么东西？这个东西跟这个东西，好，这个是多出来。那这个要怎么做出来哦？其实我们是这样，我刚刚的做法是一把我的专案哦，因为如果要重做了太浪费时间了，所以怎样把 list view 一哦复制贴上改成三，因为这样比较快了哈。啊，至于这样。至于这个是我的经验啦，OK 哈，那你要重做也没问题，重来一次 OK 了哈。那只是说因为从 this view 一，它基本的东西很多的是一样的，那我们为了练习方便起见，所以我再把它复制，复制贴上之后的话呢，再利用什么 open 的这个 open 的方式有没有？他问我说我的专案放哪里，那我就把那个专案找到，并且把它打开来，打开来之后呢，再做修改。那修改的部分哦，所以。list view 二跟三其实是从一所衍生出来，再把它 open 起来。那开起来之后的话，一样哦，MVC 啦。那所以 M 的部分的话，一样，我们是这个足球、棒球这个哈，反正篮球、足球、棒球，其他，那总共会有四个项目，那其他不用改。第二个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最重要应该是 view 的部分，因为 view 的部分呢，我们多了几个东西，哪些东西哈？基本上本来。显示讯息本来也有，那执行多出来，所以等于是把一个 button 拖拉到这个中间来，好，放在它这个 list view 的下方。那再来就是这个高度哦，这个 list view 的高度啊，因为它底下有东西啊，所以你可能要稍微自己再调一下它的高度，或者自己手动去 key 一下它的那个高度要多少 DPI，哦，比较符合你画面上面的状况。啊，当然如果说你不用这个方法，要不就是要把那个按钮放上面吧，哦，显示讯息也放上面，那这样可能会
这个可以再做调整，没关系哈。那主要我们是增加了一个 multi selection， 那 multi selection 就是这个 list view 里面呢，我怎么做那个多选的这个部分。那各位可以看到哈，在这个属性里面有一个叫 choice， 这个 more 有没有？就是选择的模式，预设是没有，预设就是单选。所以如果你要做多选的话，你可以直接点选它，做一个什么呢？叫做 multiple 的 choice。就可以选这个，预设是 single 啦，就是说呢 单选。那这个是在设计模式里面，你可以去调整它的模式。第一个方法，第二个方法，你也可以在什么程式里面，程式里面呢，你也可以在什么呢？在程式里面去做什么 set choice more。那 choice more 的话呢，你也可以再增加一个常数给它，就是一样是什么？哎 ，choice more 的，它是一个什么？这个 multiple 哈 ，OK， 有两种方法。但如果说你前面有选的，你后面这个地方就不要设定了，设定为多选了哈。那这个位置应该摆哪里？我是摆在这里哈。OK， 那接下来的话呢，还有其他一个按钮，按钮部分的话，基本上应该没特别的，反正就是加一个执行两个字，让它可以做执行。其他的话应该 OK 哈。好，这个是有关 view 的部分画面啊。第三个是程式如何执行。因为有哪些地方不一样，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大体上都一样，因为画面上有的就宣告，没有的话就不要宣告，所以总共会有三个，所以宣告三个东西。那再来的话，后面会多宣告两个变数，主要是 要来什么对应什么，对应到底选了几个，所以呢选个几个这个问题的话，这边我有一个变数叫 count， 因为我不知道到底打勾了几个，我要先知道这相关讯息。另外的话，我要抓到到底第几个的话，因为之前的话是抓是那个用什么呢 ？item get item 它的什么 at position 刮弧多少？可是传过来有好几个啊，那我怎么知道到底打勾哪一个？所以特别注意你如果有多个，他会跟你讲哪几个。那我们其实用什么？用阵列的方式来抓会比较方便。所以这边这一题可能我用的方法是。先宣告一个阵列空间，但是呢，那我的自串资源是在这里，那怎么样把它丢给他呢？应该还记得吧，有没有？如何把自串资源档里面丢到一个阵列里面嘛，有没有？就是前面是叫 get resource 点 get string array 刮弧 r 点 array 点，有没有？就是里面这个，里面只要有个 boss， 它就可以把我们的自串资源档里面的东西丢给他 ，OK， 那这样的话我们也可以利用什么？利用阵列来处理，好处理啊。当然，你将来要抓哪一个啦，也许你可以用阵列，我觉得用阵列来处理会比较简单一些些，OK， 如果是复选的话了，复选建议是用这个阵列来处理会比较简单。那第一个我们就多宣告三个物件加两个变数，一个是。算几个，一个是算那个里面的资料 OK， 那连接的话连接三个，那再来的话我们第一步就我刚刚讲的这个 boss 有没有，我宣告了它，那里面东西怎么来的？当然如果书里面是讲说用那个大刮弧直接给四个东西，可是那个方法对于多国语系会有问题啦，我刚刚特别讲，那所以我们是可以放自串资源档里面，再用 get 就是刚刚讲这个 get resourceget string array， 把那个 r 里面的 array 里面的 boss， 其实就这里面的东西 get 过来，他就帮我抓过来放在这个阵列里。这一招其实还蛮常会用到的后面其实还蛮多机会可能会需要怎么样？你的东西先放那里啊，需要的时候再把它 get 啊，丢要丢哪里？丢到一个阵列里面，或者还有一种可能性就是说可以配合像 array list， 像前面我们有用到蛮多从网络上抓资料的。因为我不知道说它到底有几个，那我们可以用 array list 里面 add 一直 add 下去那个部分未来也会跟这反正这几个都是处理资料的一种模式，可以暂时可以存放一些东西啦或许这边其实也可以改成 array list 啦，反正这个部分的话可以再去尝试看看啊。底下的话就是因为我用的是一个这个部分是阵列的话，所以我们就不是 create from resource。Create from resource 是从那个 string 里面抓，那因为我已经把 string 里面的东西丢给了 boss 了，所以我可以用第二个方法，
前面好像有用过，就是建一个 array adapter， 那我已经确定它是一个 string， 所以我在那个泛型物件里面就放个 string， 那建一个 adapter， 后面是用 new 哦，啊上面是用 create from resource 哦，两者是不同的哦。那上面是去抓志川志愿长，下面是去给他一个什么阵列的东西哦。OK， 两者反正两种方法，如果你的资料来源是不一样的，那你就选择其中一个啦齁。OK， 那我一样给 list， 给那个 layout， 给 boss。不过特别注意哦，这个 layout 哦，因为我们原来的是用那个单选的 layout， 原来好像是这样子。好，所以如果你执行，假设说我们原来这个 layout， 这个 layout 是我们刚刚去参考单选的。如果你用这个 layout 去执行的话，它显示虽然会显示是本来应该是 multiple， 可是呢，你会变成说，如果你把它改成原来的哈，那你当然这个地方就不会显示 multiple choice。那怎么去改成多选的？特别注意哈，这个地方请各位注意一下，就是一样哈，到那个我们的。就是那个系统 SDK 里面的这个 layout， 那本来去找到那个什么 simple list item one 这个对哈，那现在因为呢我改为多选了，所以记得哦，本来是这一个丢到这里来，改了那个字的颜色跟字的大小对哈，那因为我现在是多选的哦，所以那个样本是不同的，在哪里呢？往下找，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个什么 multiple？Choice 有没有发现？哎，就这个哦，不要选错了哈、哦。啊，里面当然还有其他的样板，有兴趣自己个别的去了解吧。因为像我的 item 有一有二有，也还有其他的、啊。那你会说有什么不同？答案就在你自己测试的结果啦。因为我为什么会知道？因为我每个都给它测过啦。那、啊、你说我有那么多时间每个都把它测过吗？不太可能啦。OK， 我会坦白讲，重要的我会自己玩玩看。但是我说真的。玩那个很花时间，才非常花时间，屁股一坐下去，可能有时候到隔天早上了。OK， 为什么？因为永远没完没了，你要一直不断的再改，每个人没测试看看，因为我怎么知道每个是什么东西啊？这么多东西，对不对？那顶多是重要的、哦、我会玩过，啊、不重要的，你们会去也可以自己玩玩看啊。啊玩玩，如果有什么新发现、哦、不要忘记告诉我。哦、因为坦白讲我也不可能说每个都测试吧，没有人有这么多时间的、哦、OK， 好，那我们就怎样利用这一个，那使用的方法一模一样，按右键开启，用 WordPay 好了，那请你把这一段怎么样一样复制，一样贴到这边来，好，把它贴上，那会产生错误的这两行、啊、一样，奇怪，它这个 padding 好像都会出问题，把这两个砍掉没关系，因为它 padding 好像都出错，再切回来之后的话，修改它的什么两个属性嘛，一个是 test color 跟 test size， 所以呢，一样把它改成哦。那我简单一下，那你将来不一定要改成蓝色啦，你喜欢你什么颜色，自己再去修订一下啊。大小我大概改成30 SP。OK， 好，改完大概这两个。那特别重要，这个 layout 哈、哦，记得要改成，因为它是 multiple 的，所以你如果说还是用没有多选的，它打勾那个地方就不会出现。因为样板里面没有 check， 它就不会出现 check。OK 哈、哦，所以这地方记得要把它 save 存档之后呢，那我们样板出现了 ，OK， 然后这个地方一样把这个样板给它，所以 list 啊、哦，然后啊、这个样板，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资料，所以一样是 MVC， 哎，不过是倒过来，但是你会发现哦，它跟上面好像位置不一样，它的 M 是在中间。哦、然后 V 是在后面 ，C 在前面，可是为什么它又变 MVC？ 它好像都没有统一耶。这个是因为它设计的时候我不知道这个什么逻辑，我也有点搞不清楚。那你会想说，老师，那你怎么知道？道理很简单嘛，它的 API 里面都有讲嘛，有没有 C？ 哎，这个应该是什么 C？ 这个 resource 啊 ，resource 的话是指的应该是我们的 V。好，然后这个的话是我们的 M， 可以从上面啊底下都有相关说明了、啊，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底下都有，只是说都是英文的，好，你可能要自己看习惯，看久了自然就知道答案为什么是这样子。OK， 好，那再来的话，最后的话要把它 set 成 multiple， 这个就是设定它可以多选，但你也可以在那个我们的设计模式去选择，然后把这个 adapter 丢给它，好，然后最后的话，
还有多一行 counter 这个地方意思就是说这里面总共有几个，它会告诉你总共这个在 adapter 里面的数量。哎，这个还蛮好用的，因为有时候你把资料放进来，哎，到底里面呢有几个资料你不知道，那你可以怎么样透过就是 adapter 这个物件里面有个方法叫做 get count，你可以得到这里面总共有几个啊？如果总共四个，它里面就出现四，那我就知道哦，里面有四个东西。OK 哈，好，那这里的话，我想各位先试试看哦。那待会再来看这个两个事件嘛哈。但比如说，就是这两个事件包含，就是说，当我点选它的时候，就刚刚显示的哈，哎，比如说当我点它，哎，你看这又不见了，点它按执行，所以会有点击的部分。跟执行的部分两个事件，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一下齁、哦。